Master， 妈妈。大家一起去海边。夏天到了，小象帕欧和伙伴们来到海边玩。你看，他的爸爸妈妈也坐着公交车来了。哇，我们在大海里呢，哗啦哗啦。小象帕欧玩得特别开心。扑通扑通，小鸭子和小狗也在游泳。你看，小兔子有一点紧张，小鳄鱼拉着它的手，耐心地教它怎么游。小鳄鱼说：“你看，小兔子，你是有游泳圈的，不用害怕。”看这只长颈鹿在抹防晒霜。抹了防晒霜，在太阳下晒，皮肤就不会很痛了。看，这只山羊在干什么呀？对，它在吃冰棍儿。你看，这只猴子在卖冰淇淋。我们一起来用沙子建座城堡吧。于是小伙伴们一趟接着一趟开始搬运沙子。哇，有好多沙子了，我们可以建座很大很大的城堡。对，还要在城堡里建条隧道呢。哇，建好了！小象帕欧高兴地跳了起来。我是城堡的主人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小象帕欧太重了。他在上面跳过之后，城堡要倒了。没错呀，都怪小象帕欧。我们来用沙子把小象帕欧埋起来。你看这只寄居蟹在这笑它呢。这个词有点难读哦，寄居蟹是这样的。哎呀，我动弹不了了，小象帕欧说。就在这时，大浪来了，小企鹅害怕地大喊起来：“大家快跑啊！”小象帕欧被海浪卷进去了，还好它的鼻子很长，可以竖起来，这样它能够呼吸到一些新鲜的空气。要是我们人的话，那就更危险了。大浪一波接一波，这样是不是好危险啊？对啊，他们怎么能这样呢？大浪终于退去了。咦，小象帕欧怎么不见了？他们找呀找呀，怎么都找不到。他们在喊：“喂，小象帕欧，你在哪里呀？”小象帕欧说：“啊，嚏！”对了，他打了个大大的喷嚏，从鼻子里还跳出了一只鱼，因为他之前鼻子吸进了一大口海水，鱼也跟着进去了。海水可真咸啊，小象帕欧说。大家终于找到小象帕欧了，原来它是被海藻缠住了。这个植物就是海藻。我们找到你了，真是太好了。我们再也不能用沙子埋住小伙伴了，太危险了。现在我们一起去游泳吧。小企鹅拎着这只从小象帕欧鼻子里跑出来的小鱼，说：“你看着有点忧伤，你是不是想回家？”小鱼说：“是啊，是啊，我想我的爸爸妈妈了。”小企鹅把小鱼放回到水里，
小鱼变得很开心了。它们在水里游啊游啊游啊游，它们觉得在大海里玩真是太开心了。这本书读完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